把这一章的一个整个它的精髓它的整个含义、深意都有谈到，而且我们常常是把它讲得很深那他讲的深里面，就是我们能够运用的，其实有办法让我们深入浅出到了解他要阐述的意思，已经很感谢你这样子的分享。那后学就以自己的浅见本来这种经书的分享没有什么对跟错，是个人的一个见解。那这个见解里面，其实我们还没有到刚才这样子讲证悟的时候，见解还是见解，就是还是在我们的脑袋里面的感受值对这个文字的感觉是什么。所以后学讲的东西未必是受用，但是就是说大家就是参考啦那为什么法海他要问这4个字即心即佛？这个是最终后学的感觉，这是最终的一个终极答案，但也是修持的最初步答案。最终的答案，我们的心是佛，我们要成佛也是心但最初的答案它也是心，就是佛，佛就是心。所以如果以这个即心即佛或者即佛即心来看的话，那任何一个字都可以对调。前念不生可不可以即佛？后念不灭可不可以即心？成一切相即佛，离一切相即心，可不可以这样讲？不是在玩文字前面有讲过既然即心即佛，那这2个字何为什么不能颠倒？可以，但是什么时候才能颠倒用？是你的心等同佛的时候才能颠倒用，这个颠倒意思才会成立怎么说各位浅显，刚才陈老师有讲我们的心会有什么心？很多个心但是什么时候的心用心到哪里的时候，你才能叫做佛？既然咱的心这么多真心、妄心、假心、真心假意好了，随便贪嗔痴慢什么心一堆，好的善心、恶心一堆，什么时候的心才能叫做佛？专心。大慈大悲。其实我们把佛这个意思要搞清楚，佛就是觉啦。那心有没有感觉？有啦。那什么样的觉才能讲是佛？才能讲是你是觉心的时候是佛心？这是我们要去思维的既然心这么多，什么时候才能讲即心即佛？你采用的那个心，你的起心，那个才能讲佛。因为那不是空无一物好像这样子讲不是玩空没有任何东西是死的一条线，这样没有，不是这个样子，它是活的。所以前念不生即心，它讲的是什么？刚才陈老师讲，也可以讲成念念不生即心。我们在这个相，在这个念之上，不再起任何的一个作用，这个叫不生，因为它本来就不生。为什么？这样解释好了啦他在鼓励法海，也在鼓励我们大家悟此法门犹如习性。我们要去体悟什么叫顿悟的这个法门顿悟自己的心即佛这个法门，这叫顿悟顿悟只是一个刹那间，这个顿悟的法门怎么去顿悟它？犹如习性。他没有叫我们玩空不想从我们自己的习的一个种性里面、习性里面下手。所以不管我们的心是真的假的，贪嗔痴慢，好的、善的、坏的、慈悲的，
用这样的心下手。像刚才讲的吼，要时时多用心嘛哈，用心在你的习性上面。哎，修道为什么要用心在习性上面？因为你没有习性，你不知道你是什么心。懂后学要表达的意思吗？如果我们没有一切的习性的心，你就混啊。没有这些习性的心，那就混啊。为什么我们是众生？就有这些习性的心，所以要用心在哪里？在这些习性的心上，会去体悟什么叫觉，还能够刚才陈老师讲的照见五蕴皆空。五蕴就是我们的习性，你怎么让照见它？你要起你的觉性。所以用本无生呢，我们的本心的觉无生是什么？不生不灭。他不用起一个感觉，改你讲，我现在要去感觉哦，但你那感觉就无去哦，那叫生灭。我们的本觉的那个心没有生灭，叫无生。自然而然，一切相里面就会有一个觉。所以那个觉怎么产生？要离的时候，所以是佛。这样讲，懂过去的意思吗？所以刚才一直在讲不管是即心明慧、即佛乃定了哈，后学都赞同各位浅显的解释方式都好，但后学要讲的是另一个思维的方向，就是说，我们前面讲定慧品定是慧之体，慧是定之用。那慧是不是定之体？定是不是慧之用？是啦我们是在绕口令你要回答对啊。定是本体，起用的时候是慧。但我慧是本体，起用是什么？定啊。你的智意、智慧的起用，如果不是在大定里面，那不叫智慧。你听我讲。那叫做知识，那不是叫智慧。聪明知识不等于智慧，聪明知识可以学习啦。这项挂掉会听，我到第二我就可能要说第三届我可能知影袂去挂。这个叫聪明学习过来的。但是智慧为什么叫做本性里面的妙智慧？叫本自具足，不是学习。你枵你知影唔食，迄唔免学啊。咁对，喙焦就爱啉茶，迄唔免学啊。这个叫本自具足很好玩所以你的智慧的产漏里面，如果没有本体的定，你嘛不叫智慧。那我的定的产漏里面没有慧，我嘛不再讲这定。所以不是说定一定是本体，慧才是用。慧不能当本体，定不能当用吗？可以呀。既然是一，体用是一，不是二，就不能区分，不能硬瓜分工。这楚河汉界，这边就是定，这边就是慧，另外一条线，无安尼啦。这两者是一体，所以佛跟心不可分。所以真正讲，他说我若据说穷劫不尽光讲心跟佛的后几百世人穷劫怎么算呢？算不完，时间上算不完，怎么说不尽？为什么？因为心无量，你怎么讲得尽？心能够骗一切处，用一切处，怎么能够说得尽？说不尽，所以也有无量无边的佛，有无量无边的心，就有无量无边的佛。所以我若据说穷劫不尽，不可能讲得尽。就因为众生有这么多的心，佛才需要说这么多法。但是现在又反过来说，到底什么叫前念不生即心，后念不灭即佛？陈老师有点出，就是不生不灭。我们的佛心、佛性，后学讲了我们的佛心、佛性是不生不灭。今天不会因为我起了一个什么前念后念的问题，
我的那个念到底有没有生有没有灭的问题，我的本心本性佛性就不见，没有。跟你起的念有没有关系？也没有。啊，重点是在哪里？佛跟众生的差别在哪里？刚才陈讲是讲，成一切心的成一切相，执着在一切相，差别就这样而已。我们的心念起来，可以成就一切，但是佛跟众生的差别就在于能不能离，能不能离呀、能不能起觉？众生的没啦，啊，我成就一切相，我就掉在这一切相上，认为这一切相是真的，其实这一切相借假。所以才有《金刚经》呢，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单单的是掉在这个虚妄相上，认为这一切相叫真。但是后学讲说，再反过来了哦，另一个思维哦，佛能不能佛成一切相的那个相是实相？那个不是虚妄之相，能不能成一切相？可以，这叫实相，没有生灭哦，那个相。不是生出来的相，也不会灭一切掉，这叫实相，很难理解，很难理解。但是后学讲的是说，凡所有相皆是虚妄，是讲我们用心念，用凡夫心念起一切相的这个相，都是假。佛起的一切相都是实相。因为它怎样能够离一切相，它没有生灭的问题。实相就是没有生灭，不会说这类物件产生，这类物件的无义，一刚的无义啊。在整个虚空法界的那个你说的那讲的，不管是佛家讲的一真法界，还是说我们道中讲的我们的理天也好。它是一切实相，它是真有相，但是这个有是我们眼睛看得到的，是实相，这个没有办法去说，但是各位去慢慢体会那个感觉是什么。那这个前念不生即心，后念不灭即佛，用白话一点讲，就是在告诉我们。我们最怕是怎样？妄念一直起来，正念不生啊！而且怎样嘞？感官前念不生即心哦，我要怎么一直保持在佛心上？不可能。所以我们有一个大原则：妄念怎么息，平息下来；怎么起你的正念，叫觉。这是我们的功课，所以前念不生即心，这个每一个念，当然都是每一个前念，也可以当每一个的后念。刚才这样子讲的哦，没有0.01秒跟02秒、03秒，时间空间本来就是假的，所以怎么样到前念不生即心？只有佛的境界。为了怕大家着重在说，就是什么念头都没有。刚才常常是讲的啊，我今麦后也卖修，派也卖修，这样的时候是不是有一种状态？那个叫做一种玩空的状态，那种玩空的状态是错的，所以他才说这样的前念不生，竟然还可以成一切相。前念不生的哦，还可以成一切相。这两句看起来很矛盾，实际上是真的。真的是这样。那这个也就可以说，刚才后学讲哦，既然佛跟心是佛哦，到底要怎么去硬切分成二是不可能的。哦，
所以我们要去知道说，定慧等持一中清净，这两者真的不能硬瓜分成二，就等于佛跟佛是心，心是佛，定是慧，慧是定一样。它就是为什么在这里要扯出定慧，就是在讲心跟佛是不能区分成二。你区分成二，你就是不了解什么叫佛，什么叫心。但定慧等持一中清净，很好玩。他为什么要讲一中清净？刚才燕皇说他对这4个字很有感觉。意里面还是一个心啊。你真的定慧等持一中清净，要怎么样能够感受到这8个字？其实等于明心见性，不容易。但是不能说不容易就不去做哦。所以后学再统整一下，说的有点乱，就是说我们要什么下手？他说悟此法门犹如习性，用本无生，双修之正，还是要有下手处了，还是要知道怎么做了，然后才能够去体悟说我现在的起心动念的觉知有没有起了？但起一切心成一切相的时候，你有没有办法当下即是的理一切相？当下即是哦，不是事后过后再来想讲，我可能头中安尼就慢了好几拍了，就是要当下即是就理一切相，这个就是你的觉启动。我们那个觉哦，是应该时常保持24小时启动啦吼。啊，但咱拢是有感觉成一切相的时阵，再去启动理一切相，啊不对吼，不好意思吼，后学讲吼，这个是同时启动的吼，在成一切相的启动值的开的那个当下，就是理一切相的结束。所以没有开始也没有结束，硬要讲开始跟结束，其实就是说你这心念起一切相的时候，也等同你理一切相做完了，这样才有办法做到前念不生，后念不灭。不然你就说啊，我规天大项代志卖做，大项代志卖想也不对，还是说我到底要想啥，要做啥也都不对。就是你心念起，你要成就一切事，你要起了不管什么念，当下起理一切相。啊，但咱拢是事后、秋后算账，秋后对自己算账，然后啊，我那考出来可能有的哦，是经过了好几天、好几年、好几月，才会去知道、感受到我原本的心性想的时候，啊，拢已经没复起了，因为已经拢含藏式里去。但是这个东西，不容易，真的不容易，所以要时时定慧等持，意中清净。怎么样保持意中清净？一定要保持啊！可是本自具足的清净，他不爱保持意中清净，不矛盾哦。本来就清净了，但我们的意念一起会不清净，所以才叫我们要意中清净，很好玩哦。我们的本性里面本来就清净，但我们的意念会不清净，所以才告诉我们意中要清净。所以这个东西的当下，在我们还没有完成佛的这个完成式的时候，我们从凡夫地到佛地，还没有完成式的时候，在成一切相、理一切相的当下，你会达到意中清净。这个意是指的是260中的意，每一个念念之中的意都是清净，而不是说我今嘛想讲啊，我爱检讨的时候，我爱忏悔的时候，我要反省的时候才叫清净。那个是做了一个强迫自己清净的动作，其实也只
是不清净。是进行式，不是那一种完成式之后再来跨步，还能慢，都慢好几拍啊。但是我们要怎么训练自己？就是我们的功夫啊，用心嘛，都用心。我们的用心的功夫达到100%几，我们如果100分里面能够用心到10、20、30、40，你的保持的亲近度，那一种东西才有办法维持到多久？这是我们的功课。虽然用本无真啊，这种东西很好，这种东西的作用，定位的作用，本不用生的，不用生一个念功，我都爱解清净。我起码唔对哦，我不定哦，我不会哦，我要赶快产生一个定，产生一个会，它不是生来，但是学习是真的要修持来。这个本能不是生出来的，但是需要靠学习才能让那个本质凸显出来。没有学习，没有修持，没有时时勤拂拭，不能去体悟本来无一物。这只是体悟它哦，各位学姐，真正的证悟者，当下即是后学讲，即心即佛讲的是怎样？当下恒常不变，不会一个下一个心，不慈悲喜舍，清净无挂碍平等。可后一秒啊，贪嗔痴妄什么都来，这个不是恒常不变。所以，在这个恒常念念之中，都达到不生不灭的本心，不容易。不生不灭的本心能够恒常不变的使用它、采用它、运用它，不容易。所以要靠修持。修持真的就是一层一层往内挖，所以叫内学。往内学习你自己内心的习性。你才知道有那一种劣根性很难去除，好不好？有那种很好的习性很好改啊，浅短一点的，可能污染个几个月的很好戒，污染一辈子的很难戒，污染好几辈子的更难戒。那个东西，只有往内学习，你才能够知道我们的习染性有多重。这个东西。跟我们的或许在强调的是哦，跟我们的本性无关的哦，是无关系哦。但是咱的眼睛的角度就是会放在这个污染值上，不会把我们的那个心性放在本质上，很好玩。咱众生是安怎无法学会，就是因为咱把咱的感受。五蕴里面的色受想行识，全部焦点放在哪里？你累劫以来的任何的一个感受执着里面，我们可以理解。成就的全部是这些东西，不是本质不见哦，没有，本质具足还是在那里，只是你用的那个体一体两面嘛，你用的那个面，这个面没有显露而已。当你全部是用在本心的时候，这些污染面都不存在。就亲像日头永远是日头，不会因为乌云盖住日头、太阳光之后，太阳光的能量就减少，没有。它还是一样发射这个辐射量是这样，只是因为盖住，你去选择盖住的那个面。那你念头会告诉你。选择在这个面上，而忘记选择忘记本质那个东西。所以，其实啦，我们的本心本体是无念，也是不生不灭，叫无生意思。所以我们常常讲，无生老母是一样的意思。我们就是老母的化身。老母既然无生，讲的是什么？不生不灭的本体。
本体会产相，会产用，体相用是一体。但我们起的体相用，不是用本性的话，所以这个相是毁灭的相，可毁灭的相，可生灭的相。它的作用也不是妙用，是知识，是你的经验。这个东西要搞清楚，所以最后了时间到了。即心原是佛，不悟而自屈，我知定慧因双修理诸物。我们要达到那个原来的原，这个叫理论词我原来我的心是文，这是理论文字上告诉你原来我的心就是佛哎，跟证悟的说我的心是佛哎，不敢换哦。理论告诉我们，心好就好，心是天堂就在天堂，心在地狱就是地狱，是理论的。当你真的实质上去证悟它的时候，不一样的东西了，真的不一样。所以不悟而自屈，不自己去体悟，只要文字上说文字就是这样讲，就刚才这样子讲的文字就是这样我懂就是这样，你没有落实在你的生活上，自己委屈你自己。什么叫委屈你自己？浪费了这些文字。所以我知定慧因，我知道要成就我的佛的因是什么？是定慧。怎么样锻炼自己的定力？怎么样袒露自己的智慧？这些都是我修持的功课里面很重要的。双修，这两者不能偏重一方，因为本来就不是恶，才能够怎样达到离诸物，也就是离一切相成佛。你要离一切相，要有定慧。你要知道什么是定慧，你要先了解你自己是心是什么。你连自己心在想什么都不知道，你怎么知道我现在要用什么定，起什么慧？都不知啊。所以最终还是再讲回来，还是讲，人讲心花求道路袂差身外求道没有道德，还是往你自己内心，你自己知道我现在起了什么心，这样子下手，我才能知道我定慧的功夫有没有，我才能够知道我现在的念成一切相有没有办法当下离一切相。我们再来谈自己有没有佛的真正觉悟的一个能力，卖功境界了太遥远了。当下的那个佛性、佛知见有没有起来，这是最重要的因为下一堂课会讲到佛知佛见，太复杂了，后面会讲得更清楚，到底什么东西是佛的一个正确的想法实践，发挥这个正确。